脏脏的擦一下。好。用水。水。水啊，沾水啊。嗯。用奶酪来擦。像是有经过帮你拿到来擦。嗯。有时候那个。扣掉。没有口的，没有口的是脏东西哦。哦。嗯。要用的时候你要先开机。好，就按下去。它屏幕就会亮了。好，那一般来用的话，好，洗衣精我们一般因为它这个会有自己去侦测，会自己加洗衣精，可以储存。那我们先不讲储存这一部分，我们先讲单独用。哦，单独用的话就是你洗衣精都到这里。柔软精。这边预洗再倒洗衣精。好。就倒了以后，然后关起来就可以洗了。那洗的话，就看你要用的什么行程。平常每个行程的温度都可以自己调了。那你这个不调，它就是用它内建好的温度。看你要什么行程去洗，然后用旋转的去选。平常大概都是用快洗啦。要用的就按下去。按进去以后，它里面有一些参数，你要看你要不要设定。这是它洗的时间，30分钟。好，那温度可以自己调，看你要调几度，60、40。好，按好以后就按一下，就60度。你要调温度就按进去调了，调40度。好，那这个是脱水的转速。按进去你可以调，你可以用旋转的，也可以用直接按都可以。好，像假如我只要1000，1000，那下面按一下。1000就是旋转速那个1000转速速干的那个脱水的速度。越少它就不会那么干，对不对？平常都用1000就好了，不用太快。好，那这边还有一些选项是这边放不下的，它把它放在里面。好，像这个按进去以后，对不对？超强清洗就是它会多2次的洗清。你不要它就没有用啊。你打开的话要多2次的洗清。好像是高水位你就要就给按下去。防皱药就给按下去，大概就这样。预洗平常你应该不常用，所以不用用。药就打勾，都勾好以后按返回。那你勾好的项目它会秀在右上角这里，这3个，你刚勾的3个，它这边就秀3个。好，那都设定好之后，洗衣精也到了，然后最后按开洗。好，这盒子要关起来它才能洗哦，你没关起来它会出现这个。它这是洗的时间，好了就按开始。听到嗲一声，它就锁起来，就不能去开。不能中间都不能想说再丢一件衣服，都不能再开。暂停。你要按添加衣物。它会叫你嗲。嗲，你才能开。好了以后你就是再按一次，它就继续。它可以暂停。添加衣物，然后再。或是不洗也可以啊。然后先转一转去侦测。然后这个是一般我们平常没有用那种储存的溶剂的时候是这样用。那我现在跟你讲另外一个，就是这个按边压边拉可以整个拿出来。那它机器在这边，3点钟方向，它有一个这个，在你洗衣机假如坏掉门打不开的时候，由上而下插进去压一下，门可以强制打开。在你洗衣机坏掉的时候，因为现在是暂停，它不让你开，看一下。因为现在是在运转，因为没有坏掉了，我的意思说，而且这个也拿出来，所以它不会让你开。那我的意思说，还有这里，左下方这里是，假如它那个什么，有零钱啊，零钱或者棉絮什么卡在里面，排水马达会不会转？那这时候你就要打开来，打开，它把这些东西给排除掉，要不然它里面卡在里面的话，它会没办法运转。这个手在这里，放在这里。它出现这个闪就是这个东西，它没有放好。
我看一下现在快。有啊，因为刚刚本来就已经开了，因为我刚刚没按开，所以刚刚本来就开的，所以它没有让你解锁了。哦，那这个是强制开门跟清下面这个。哦，这个用就是假如你洗衣机故障的时候，你再去开就好了。那个这个就是有东西卡住，水卡不掉。就要清洗。对。那我现在再跟你讲配亮模式，它还有一个配亮模式，就是现在是 off 的嘛，对不对？哦，假如你要用的话，你就把它打开。好，那这样一定要注满。好，按好。那这个是调你的，应该说这个、啊，你要先加。它这里不是有 A 跟 B 吗？你可以加两种你不同的清洁剂。哦，就是 A 牌子跟 B 牌子，哦，你可以自己选择。然后分别储存在哪里？哦。然后都倒满以后，对不对？你到了这边才会侦测。才会显示。就是你有没有加。因为你现在是没有加的，所以它这边不会让你勾选，你要听得懂？你有加的话，它这边会显示，会有它的那个一条跑出来，会告诉你说它剩多少。好，你可以拿一个我来加给你看。清洁剂。这是低泡沫的吗？对，这个本来这一台在洗的，低泡沫的。我先倒这个，你就自己加。这是储存的部分。对啊。我先不要加太多了，先这样。那我有加进去的话，它这边就会显示。等一下，它还没侦测到，你可能加不够多。储存就是要让我们你以后就可以直接用它里面储存的洗衣机，你就不用再加了。它会自动用多少留多少进去。对，每一次都会固定的量。等一下没侦测。如果没有用储存的，就是我们高兴用7分满就7分满，6分满，对。它就全部都跑进去。因为你现在它还没侦测到，因为它是流会流到最底下，它有一个 sensor， 那因为我们刚加的量很少，你这里快没了。你要加到一定的量，那 sensor 有侦测到，它才会显示。好，你现在都还没侦测到，它就，我可以全部倒吗？全部倒没关系，不够我再去开。不够吗？不够这里。是一样的吗？一样。你这好像不是低泡沫你这好像不是低泡沫。不是低泡沫。对啊。但是我都这一台在用的。就是这个一样的是。对。不一样吗？我说你这个跟这个是一样的。应该。还是不一样。然后你遐当下摕一个。是这。他那遐一个迄大包的。不是，规同款像安尼补充包大包的。那你这个，你可以先设计。一样吗？一样的。那就是一样。那你拿来加。因为储存它会用的很多啦。迄另外迄管的。有，它就有侦测到，有没有？它有一点点白白的，有没有？这一条很长啊。它有侦测到，现在里面容量是这样。你有到，它才会给你打，就是才会给你打勾。打开。你有到了以后，它才会给你勾啦，你才能用啦。像这个你没有到，它不会给你勾。你这样听得懂？它叫你要用之前先加清洁剂。那你有选择用 A 剂的话，对不对？它每次洗衣机你用配亮模式的时候，它就帮你从这个放出来洗。好，那每一次要释放多少，你可以自己选。好，这个容量有没有？你每一次要用多少，你可以自己决定。你这样，你看，假如我设定45。好，这样就好了。45这样就好了。每一次洗，它就会帮你释放45冒出来。好，就这样子。好，这样就是打开了。按返回。好，有没有？配亮模式，它就用 A 剂，那里面洗衣精快没了，所以它亮红色。那这个是它的
衣服的脏污程度，你可以自己设定在中间就好。好，大概就这样。那你用配亮模式的话，然后你再去选，其他都是一样的，选快速等等之类的。因为你现在有开配亮模式，所以它会帮你每一次洗的时候就是用这个释放，就是你不用再倒洗衣精啦，除非你把配亮模式给关掉。你这样了解我意思？就是把这个，这样子没有勾的话，它就是呈现off。这边off的话，你就是每次洗都要自己再倒洗衣精在这里。我看是每次我自己倒较稳，不像迄那么复杂。啊，对啊，我说，因为你这台比较多功能选择。啊，我怕我这样讲你会听不懂。对啊。反正你要每次洗的话，就是我就自己倒。它这个配亮模式就不用开。嗨。好，你就不用去开。你先给我开，我每次自己倒这个。我现在关啊，off这个就是关掉了。你每一次要用你就自己洗。洗快速。像我现在要洗快速，我刚刚已经设定好了，所以就不用动，直接按开始就好。这样就开始洗了。所以这个是开关，这个是。这是 power 键，这是开始。你要先按着它才会亮。才会亮。亮了以后你才帮它操作。再选择，再决定好了再开始按下去洗。对。它要开门的话也是那一颗，对不对？这是按暂停。那我现在不想洗了，就按。如果完成了要开这个门。它会自己开。它自己开啊，它自己会打开。它洗完以后你就可以开了。如果你搬不开，就是它锁住了，就不要硬去开。就这样。它自己会跳开你。不要跳开，就嗲一声，就。嗲一声你就可以打开来了。对。那就解锁了，你就可以打开。这样应该 OK 啊。反正就是配亮模式的部分，你可以直接看说明书啦。主要就是你自己倒洗衣精的部分就是。就比较简单，对不对？就这样，因为都中文啊，你其实自己摸摸看，它不会怎样。它跳不回来啊。不会啦。就卡在那里的。不会，那后来问儿子，他应该比较看。要问谁？如果。他应该 OK 啊。他年轻人应该听得比较快。他也是要去摸，所以。